这是由 AVNET 团队所研发出来的 Docking Station。现在的笔记型电脑越来越轻薄咯 ，Type-C USB 3.0 连接界面是未来笔电的新趋势。这是我们 AVNET 团队所研发出来的 Docking Station 解决方案。Type-C 的连接界面经过 Docking Station 的转接，可以取代传统电脑充电、影像输出、声音、资料传输、网络、键盘及滑鼠的功能。这个装置有20伏输入的 DC Jack、喇叭、麦克风的声音装置，2个可供键盘、滑鼠使用的 USB 2.0 Type-A 接孔，2个可供不同影像输出的 HDMI， 一个 USB 3.0 PD 2.0 功能，连接笔电及周边装置的 Type-C、USB 3.0 Type-A， 以及 USB 3.0 的 Gigabit Ethernet。当您走进办公室，坐在办公桌上，电脑不需打开，直接连接到 Type-C Docking Station， 萤幕、网络、喇叭、键盘、滑鼠、充电功能同步显现，轻轻松松地完成一个有效率的工作环境。当您的 Docking Station 装置准备就绪，并连上您的笔电，您的工作环境就能直接架设完成咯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同时会有不同的萤幕显示，您也可以同时欣赏美妙的音乐，而且具有高速的上网功能哦。连接上后，就可以对您的笔电充电。对笔电充电显示，当您将 Docking Station 装置连接上之后，您便可从萤幕上的电脑管理员看到2个 HDMI、Gigabit Ethernet、喇叭、键盘及滑鼠，以及3个外接储存装置。如果您需要更多的资讯，可到 AVNET 官方网站，或请洽 AVNET 相关人员。